到了，冲啊！你有没有肚子饿？喝饮料，好，等一下。但是你也要吃饭哦，知道吗？要带什么？走，走吧。啊，往前。这个继续往前。他不喜欢吃那个。
黏住哦。好了啦，我自己硬要拌。那个可以拌。其实不用撒，不用盐。这不就是不粘锅？